全然地感谢你，你搁留我咧外面，我有一个稳定期待到你面前来敬拜神你，主啊，我感谢你，感谢你的听人，主帮助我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神你，互你的罗卜所要讲甲听，拢白白着你，安尼感谢祈祷，拢上过最后速度来求，阿门。主今日特别除咗即个小仙在祈祷中间，后甲咱讲吼，就要用真本论应要主，咱大家来思考。当然开始，今年的迄个题目就是服侍甲敬虔，我拢有经历的圣经在，咱要安怎做？咱爱弃绝一切，因为咱上帝甲咱更新了后，咱叫做新的人。我想咱定来用这个圣经的，咱就爱去定定爱去想，爱去思考。如果即礼拜咧查经的中间，冇去讲到即个问题，互咱做基督徒好无？过去到现在，咱有改变，咱有真正有改变。上帝会甲咱讲，咱若学习基督是安尼，咱遮个物件拢要除去，咱遮个物件拢要除，咱按照即极度诽谤遮个讲白贼遮个等等遮拢要行，拢要除去。咱无去咋，这是白话字啊！但是这点恁着除去，这一切事就是怨恨、受气、恶毒、诽谤，甲嘴内见笑的话，有你讲白贼三遍，恁已经脱去旧的人甲伊的骄罪，邀请新的人，就是日日换新，到得到财物，照创造伊的形象。这是白话字每一礼拜，咱这已经每一礼拜真济，就是咱拢咧看这个，我望咱的基地。咱爱敬心甲服侍，今年的主题，都小姐即事甲咱祈祷中间后提起，敬心甲服侍，咱就有即个目标，要咱敬心咱本身，敬心毋是你敬心别人，咱家己本身，服侍毋是你叫别人来服侍你，你本身正做服侍人，就主耶稣共款，主耶稣讲啦，我们来毋是要安怎，互人服侍安怎。耶稣讲啦，我来是要互人服侍，是要安怎？服侍人。这是主要所甲咱教示的忘袂记的。OK， 咱即日牧师今日所要讲，咱在美国有一部过去咱定啊伫咱台湾有连续咧做公务影集吼。即个主角，即个叫做干啦，即个毋知是花莲吼，也是去大陆去遐毋是哦，花莲还是迄个叫。美耶华人、亚洲人的话伊定拢剃光头啦咱捌看即个影片伊讲伊学真济啦，学真济功夫互人安那致命的功夫，互人即个人安尼性命咧，我遐夹一个安尼，即个人的性命伊会当安尼即个人的性命无。但是看到一个人，当伊看到一个人要离开世间要死的时候，我无法度人甲。虽然伊规身躯拢是迄个功夫，但是伊无法度去救人。伊学无半项，伊当救人的性命。所以这是一个说明讲人的有限性，只要人的有限性，人好像是圣经前面的中间也是传道书，来前面的传道书甲咱讲。伊甲野兽无啥物无一样，做有诶拢共款，结果安怎拢共款，只不过是一个受造物而已。你若看行规，这传道书还是这个经验，应该是传道书啦人所做有诶甲野兽拢共款。所以圣经上的话真正是真理所以人生，咱的人生就爱尽咱家己的本分。尽咱家己本来做，安尼就会使。咱做对基督徒来讲，就是敬畏上帝，应要做。虽然不是咧参加喜宴，还是讲参加上医术喜宴的中间，我定咧一个感触，一个感触真正。我昨嘛是去参加一个游乐伊的这个方斌的这个喜宴当然拢有一个感触。比如讲，当然，讲可能有人介绍伊嘛拢伫教会，但是我发现讲，
伊那甲讲伊也无定咧去啊，拢无咧去啊，常常听到。所以，我所来讲，咱做基督徒来讲，伊爱敬畏上重要主，那就是积极荣耀的人生观。现在我咧救camp的原因哦，咧分析的原因，真侪人伊早是对南部起来北部，啊，就开始啊啦，无咧追求，啊，就失去。啊！就强调迄个信仰对伊来讲是啊，爸母佫无咧甲关心啊，囡仔伊大包哦发展啊，足发展，趁钱大趁钱，趁啊足信仰拢无咧甲讲。爱去思考哦，这是我就讲伫咧做伙中间，定定不是咧想即个代志，啊，拄着即个代志，然后基督徒边仔那个亲像无信的人同款，这是真悲哀的。我昨在迄个哦，秀国牛肉中间，啊，我甲伊伫车顶，嘛是咧分享。然后咱做基督徒人，到尾啊，家己都边仔那个比咧无信的人，佫较害，哦，无信人佫较害。啊，这是讲毋通袂记，咱基督徒，咱做上帝囝儿的，毋通袂记。牧师顶礼拜有讲啊，咱敢无看见上帝的恩典伫咱的教育。秀华牛咧分析的是话我的见证，哦，秀华牛咧讲啊，牧师用定咧讲我的见证，我事实就是安尼啊。咱今日咱这个时代的事业，无讲啊，你车媒互你看去，啊摆家互你重要，啊水互你看。但是你看到做个上帝咧，甲咱带来甲引带，敢无看？啊，这是咱毋通袂记，咱做一个基督徒一定要有积极荣耀上帝迄个人生观。若无哦，咱会枉费上帝予咱的生命。头先我讲，上帝留咱的画面要怎？像咱今日伫遮，阮老师伫遐咧带咱做迄个底歌的中间，伊嘛有讲，有啥物咱伫遮听互咱三角自己做。若无上帝恩典甲听人，咱就袂当去接受。就小天老咱咧祈祷，真正若无上帝听人，咱无可能去接受来。上帝无留咱的画面，咱免当去接受。你看，逐工发生伫咱四周围。迄个代志，迄个现象，咱嘛想袂到，想袂到，伊两个学生，哦，行伫路要去食一个物件尔，去互忽然间去互一只骹车并一规个拢，两个足好的朋友咧。啊，伊的爸母只啊看着这个现象，你啊全规个人切落来，全规个徛袂起来。迄若是你的囡仔，你要安怎？咱定不是会去，真正迄若是你的囡仔，你要安怎？你只要要哭无目屎，很机会，所以感谢主。我定提醒咱的兄弟姊妹，每一工做啥物，做你拢一定爱祈祷，做饭做祈祷，啥物拢爱做祈祷。咱佫讲倒落来，伫逐种的比赛中间，咱拢想要啦，摕第一名，有啊，咱拢想要摕第一名。啊，迄种的即个。因为伊上顶迄种的生活，迄种的上顶是荣耀，哦，所以第一名，咱常常会问小朋友讲，啊，你班上第几名？有啊，咱就甲小朋友问啊，哇，伊就讲，班上第一名，哇，伊就感觉，哇，赞！迄若是你的囡仔，你讲，佫较感觉，足有民主的喎，感觉佫较切身的感觉，我的囡仔遮厉害，第一名吼，啊，就到处通讲啊。我囡仔偌厉害，我偌牛，我啲孙啊，我若听到阿嬷，特别阿嬷，我就话学咯。我啲孙啊，你看伫班上第一名，大家拢讲伊伫班上第一名。有拄爱讲，第一名，敢若一个名，哇，第一名敢若一个名。当时另外一边，咱若听到讲，啊，你个囡仔，你问讲，啊，你个囡仔讲，啊，你班上第几名？讲啊，倒数第几名？啊，你会感觉，你会感觉足惨然安尼。你家己的囡仔，你会感觉免讲啦，吼。所以你特别迄种感受，吼，迄种感受。啊，当然第一名互人感觉足兴奋，总是第一名往往敢若一位，只有一位。所以咱若佫，吼，为其他方面咱大家延伸来想来看，吼，来看安怎看？就是讲班上第一名只有一位。啊，全校第一名也只有一位，啊，联考迄个榜首状元也只有一位，县长也只有一位，
较早生主席较早啦，咱即摆无生主席啦，只有一位，行政院长也只有一位，总统也只有一位。所以外地有人讲啊，伊出世就要做，讲伊将来要做总统，立志做总统，啊，就伊的作文立志做，后来伊无做着我，伊无做着，伊感觉足不准啊！大家拢怀选伊做总统安尼咯，伊家己感觉足不准安尼。咱总统只有一位。咱如果讲到倒来，咱讲部长和部长嘛就有一位尔，咱一号就部长嘛是一位。当然，咱的人生的目标应该是追求迄个第一。总是更较要紧的是啥物？咱的人生敢有真正有意义、有价值，会当领导主义，利益伫别人啊。所以咱也不是咧讲人生不再安啦。人活伫世间无在长底，无在你长底有无？是在你活伫啊有意义、有价值啊。咱做基督徒人讲，伊会当荣耀主，利益伫别人啊。你若用即个原则，你若有即个原则，会当荣耀主。你每一个时阵，无论你伫咧职场也好，你会当荣耀主，利益伫别人啊无？你用即个原则去做，安尼就对。啊，所以如果讲咱的人生的伫咧竞争的顶面，咱要得到第一名，即个第一名虽然会当荣耀咱家己，但是袂当荣耀主，袂当互主荣耀的时阵，袂当互别人得到利益的时候，所以提起对信用的人生来讲，你家己想看卖，这有甚物款的大意义？你家己思考一下，这有甚物款的大意义？啊，咱对今日经文，彼得前书第4章70到11节，有几项真重要的假事，而且甲咱勉励，互咱的人生会当荣耀主。第一点是讲，你要有敬虔的生活。第7节，所以圣经所甲咱讲，咱拄则所读的圣经第7节，讲万美结局近了，所以你就爱谨慎自守，警醒祈祷。咱看伊世界咧变。当然，袂当去预言讲啊，世界伫咱听人讲世界有咱来较袂记的，牧师该提醒咱，含主耶稣嘛毋知影迄天什么时候要来咯。含主耶稣拢毋知讲，只有悲上帝知了。咱袂晓家己做先知啊，去预言啦吼。我美国，咱台湾最近有发生这代志，我预言啊，什么美国佫一个叫做什么福音有无？美国啊吼，所以你如果当伫美国倒来讲什么福音教会。什么福音啊？真的，你也注意甲看啊，什么拢做福音，什么教会哦？那个美术那哦，咱的感觉，我感觉伊正版的款啊，伊拢称作什么福音？凊彩咧，后白预言安尼哦，误导了。你看啊，你互足个人伊袂当你了解基督教的人讲啊，恁教会人拢安尼，恁基督教的人太拢安尼，互人误解。啊，一寡假先知、假迄种个拢出现啦。哦，这是圣经甲咱有言伫发生这个时代，咱来看一看。所以，我袂记，咱的人生会当荣耀主，就是敬虔的生活，就是讲你爱谨慎啦，爱谨慎，爱定啊祈祷，爱谨慎。第二，咱对这个经文互咱看见，爱真心、真诚相爱，3条，咱只听。最重要紧，圣经甲咱讲，因为听会当消除了抗这些罪过。人若无3听，拢免讲。伫你的人生的中间，你若无3听，免讲。所以圣经哥林多前书13章有咱头先有无？咱头先所读的迄个启示文书啊，迄个哥林多13篇甲咱讲，你若晓讲什么语言，你若晓讲我厉害嘛无路用，你若无听，拢免讲。第3尽本论服务，就是而且圣经甲咱讲，逐人照所得的恩赐，彼此服侍，做上帝百般恩赐的好的管家。上帝恩赐互每一个人无相像，只有上帝有这个权力，有这个规律，互每一个人无相像的恩赐。你要好好啊去服侍人，做上帝百般好的管家。所以，咱要对尽本论荣耀主，对这个最后。即在圣经，咱重点放伫这个所在，咱从2点3个来勉励。第一点，伫咱人生中间，咱爱肯定上帝互咱的安排。咱上帝
咱每一个人的人生的安排啊，喏，拢无相像。伊所教导咱的，咱去完成伊使命也无相像。根本上帝安排你做哪，你做一位，上帝安排你做一位老师啦，上帝安排你做医生，上帝安排你做律师，就是上帝安排你做一个工程师，设计师，还是讲刀子师也好，厨师，公司的职员也是主管，上帝安排你做查甫的，安排你做查某人，家庭的主妇、校长、政府的官员，就是民意代表。我袂记的，这顶这个，就是迄个角色的使命无相像。角色的使命，牧师头先所讲，迄个角色的使命无相像，所以你所领受的恩赐就无相像。有人适合做这个研究，有人适合做主管，有人适合做伊个行政的部分，伊个行政上伊较有迄个才调有无？伊通管理。有人较安那，伊个财政的方面，伊对财政，迄算数足好算，真够算数。有人迄个有迄个管理的才能，有人较专注伫迄个生产，品质的迄个生产，以后迄个供应迄个生产的物件，等者。咱过来用教会，咱来用教会，现在，咱来用教会来讲。有人是教会做教会中职，有人是做主日的老师，有人是圣歌队员，有人就是团契的干部，有人是司琴，有人你讲哦，伊足够交代，伊教会内底伊够交代，有人足够祈祷，有人足够读圣经、书会等者，有人伊嘛足够参加各种的聚会。你逐种嘅聚会，你特别足够参加。有人，亲像牧师共款，有人是做牧师嘅，有人是做信徒，所以，不一定你将来检在你会变，总是较重要就是嘛，你这个时阵的你，这个时阵的我，咱够有欢喜去承担，而且接受这种的工作甲使命。所以无会经的中间，可能咱做牧者人大部分拢会安尼，免得咱的兄弟姊妹，比如讲你做教会职务做啦，一定拢会免得，一定拢会讲起这个物件是安怎？本来就照你讲的，这应该是免可以讲，但是本来感觉讲，咱本来未当明白，咱咧服侍上帝有无？伫你的服侍中间，到底你有真正欢喜起来承担，而且接受这种的工作甲使命啊？你有掠这个做员工啊无？做服侍上帝做一个员工啊无？我伫牧会，伫咧牧会中间，我无相像的教会，当然真正是大家拢过一遍就爱去讲伊安怎讲。可能咱的兄弟姊妹，迄个日程的内底，迄个粗浅，日程的内底，迄个要感觉讲我去讲做啥个？安怎讲？现在交代互你的使命，交代你就会晓用这欢喜承担，而且接受这种的工作，行做一个使命。使命甲你讲，你有安尼的时阵，上帝拢会替你开路。你免烦恼。使甲你讲一个秘诀，咱的兄弟姊妹通讲使我今日我要做这个我要承担这个，感觉被砍的，我感觉我来足大的重担，有啥物你才会感觉？你要改变，伫你的观念，牧师来讲，人是一个观念的改变，你会接受信仰了一个改变，感谢主，足欢喜来承担接受这种的工作，你会感觉这是一个使命，咱教会就咱譬如讲做主日老师，做中职，即个对这事讲做一个丢了，这使命。上帝互我这个，伫这特定的时间，上帝安排，一定有伊的一个重要紧的作用。
师娘，你牧会中间你讲，我伫教会看到全盘，你敢若看到一点？那你教会啥物人要做啥物人都，伊牧师会讲来足清楚。是咱拢敢若看到一点，但是重要紧，牧师有讲，当你换一个职务的时阵，你要起来做教会，一定要拄着一个条件，放袂记的，爱祈祷，望上帝替你业你安排，破去坐读解甲阻碍，上帝会替你业你免烦恼。牧师要爱讲哦，牧师佫一条讲，敢在上帝透过安尼即种的改变咧，互你的信心安怎？哇！我即摆牧师我即摆安尼想，你看我忽然间做这里好，我即摆煞要安怎？上帝甲你改变，互你要甲你操练你的信心咧，因为你过去的信心拢停伫迄个所在。哇！你过去信心拢停伫遐牧师我都做一个迄就好啊啦，牧师唔免啦，我都唔通啦。你定下拢讲唔通唔免，你个家庭就是定下拢安尼啊，敢是？当你有一个新的角色任务的时阵，无共哦，迄个信心搁加进一步，安尼才对。你的信心慢慢，牧师咧讲讲，你听到你为细到大，迄个信心是慢慢，安尼 step by step， 一步，头前一直起，毋是愈来愈倒。人讲咱毋是安那，迄个安那，无即倒退灵心的人是安那，是一个有信心安那，灵魂得救的人。你看迄个。希伯来书所讲的即句话是，咱毋是迄个倒退路的人，是有信心灵魂得救的人。所以牧师逐礼拜咧甲咱问啦，哇！你甲恁问讲，咱是一个有信心啊，灵魂得救啦。但是我看咱逐礼拜啦，我拢足细声，咱是一个啥？有信心灵魂得救的人，有信心灵魂得救的人，咱是有信心灵魂得救的人。那有信心灵魂得救的人。我哋啊，咁要翘伊啊，毋是安尼啦。我牧师一个人的声拢比你较大声。我逐礼拜咧问讲，咱是一个人有信心吗啦？对啊，靠咱透早拢无接过。很少人忘袂记，咱是有信心灵魂得救。这就是咱的image，伫咱的image内底哦，你就会较积极有哦。伫你的家庭的中间嘛是共款，操练你，所以上帝予你的责任。操练你愈来愈有信心，所以你对你家庭的念你，无论你对囡仔，哇，对你的太太，对你的家庭，你念你大代志，吼，你对你的翁婿也好，有无？你念你的代志愈来愈充满了信心，愈来你会面对一个困难挑战的时阵，no problem，OK， 来种，伫你的代志了，大代志拢 OK 了，所以上帝就是要透过这个来操练你，你都唔知影。你唔知影，我说要提醒你，忘袂记，交代上帝叫你帮助我会当伫职场用功你，我较有时间来侍奉你。上帝破几大项嘅代志哦，上帝咧试验，因为咧试验大项代志咧试验，你冇牧师话我真正足无样，无法度，后迄个代志，你也真正你也无牧师问你一句话。当你讲要去佚佗的时候，你大概嘛有法度。有当时真正是安尼，当你要佚佗，你逐嘛讲较紧你等来去敢要佚佗无好？逐代志拢我甲刷开，我逐代拢准备讲迄天就是我准备要去佚佗，足底对不对？忘袂记，我要甲你讲，你教会你注意看，上帝安怎带领？我去遐我礼拜，顶礼拜我去遐我礼拜，你知顶礼拜咧落雨咧。要厝外时拢咧落雨咧，去到遐拢好天咧，要转来我咧落雨，转来到地拢咧落雨，这中间拢好天咧，去到遐你讲有奇妙无奇妙？有足个无信的人，甲阮做伙讲，牧师啊，有透过咱的丢了咧甲我讲啊，讲甲伊讲哇，你个上帝祈祷真正拢有效咧。祈祷拢有效咧，安尼出去拢安尼欢喜安尼，拢无拢出日头安尼佚佗，足感谢主吼。我咱大概拢是安尼，确实有影，上帝拢会带领咱 ，OK。所以有人安尼讲啦，即个咱伫家己的成就，拢有一点仔上帝迄个火车。哇，咱每件伫。
会亲像拢有上帝迄点仔迄个火花啦，国语讲火花，啊，台语是讲火车啦，吼。啊，这个火车伫咱，这个火车伫咱来讲，咱嘛会当安那唔插伊啊，有无？咱根本都免插伊，甚至互伊花去啊，啊，伫个亲像花去就花去。安尼，咱的生命就安那，咱的生命就会暗淡无光啦，安尼以为咱的生命会感觉足暗淡无光。就是如果咱若珍惜，好好甲珍惜，啊咯，伊要诚做一个平顶啊，去照亮别人，去笑别人。啊，兼且咱会当讲，哦，兼且咱嘛会当讲，上帝赐咱每一个人的角色运数，就是迄个火车，咱。会当啊啦，埋没它，甲抬起来，哦，也是讲莫插伊。但是咱会当诚做别人的光明，诚做别人的光明。就主要说讲，咱是世上的光，有无？有无？咱是世上的一拍光灯，足要紧。啊，所以主要说讲，恁是世上的光，有无？啊，迄个目的就是咧照亮别人，照亮家己。啊，互别人啊，甲荣耀主，照亮咱家己甲别人啊来延光主。哦，所以这重要紧的信息。啊，其实这是真简单，对咱来讲，但是忘袂记，咱敢有意识明白？忘袂记，因为咱的光是对上帝所领受来，咱的光是对主所领受来。则去牧师那个前面咧讲，哦，咱的前面咧讲，我就足要紧，我所以定咧提醒咱，就是讲我咧聚会中间定咧甲咱讲讲，咱茫靠咱家己，咱茫定定靠咱家己，因茫袂记，咱所有一切拢对上帝来，这毋叫做温顺。无论你的人偌好偌歹，你所有拢是对上帝来。上帝袂看你讲你歹人，我就无互你，不是。你所有了事拢是对上帝来，你是牧师定咧提醒咱，所以你爱知影对上帝来，所以你袂爱靠主上帝，毋是靠咱家己。基督教的真理重要的是靠上帝。同时，但是你爱话，咱道病，咱同样咱伫世界上是人道病的受患，无甲咱听道理的人，你去甲比较，拢是靠家己我。啊，我家己我要安，我家己安，我有什么不可以？靠家己。这上大无相样，所以牧师你还佫提醒，无论咱在咱的光是对领受来，即无论咱是对主领受到什么款的温数，这个温数就是发光的器具，啊内底装着主的亮光，所以你无论行到倒去什么所在，你拢会当发出光芒，去荣耀上帝伫迄地内。所以彼个耶稣的四章第10节讲，教所得的温数彼此。教所得的温水彼此服侍。有一个外科医生传道书的故事，后一个真出名的牧师，伊去访问韩国，一间水，伊去韩国啦访问一间水，是对这个有一个宣教书负责的一个宣教病。啊，这位宣教书，伊足袂，伊是一个外科的医师啦，外科医。那这个病患真济，患者足济。啊，当这个牧师伊访问到这个宣教书的时候，拄啊，伊足袂，伊咧为着一个富人人伫遐开刀。哇！入去开刀病房安尼，哦，差不多安尼7、8点钟后来才出来。啊，伊一出来，伊就把这个口罩安尼摕落来，伊讲啊，工作完成。就是伊两人咧谈话中间，啊，这个博士就讲问，啊，就有这种的手术，伫咧韩国，这个手术的迄个，哦，你手术了这个报酬啦吼，到底？这个报酬偌济，就是讲你手术安尼一届吼，你爱得到偌济迄个报酬安尼。啊，迄个传教士就你裤底啊，咧摕一个单子啊，讲就是治疗安尼。伊讲啦，伊讲
起初阮得到的是这个动机啊，因为啊，几啊工程，这个婚姻人提一个动机啊来同我讲，同伊讲，医生啊，这个敢有教育赴我的手术？啊，伊就甲讲，拄啊好教育。这个宣告书啊，讲伊是外国种拄啊好教育，佮停1万年啊。这个宣告书就佮甲这个这个真出名的博士甲讲，甲访问的这个人讲，伊讲更较要紧的，毋是我得到偌济报酬，是伫个我咧手术这个7、8点这个中间啊咯，我感觉迄个基督耶稣基督照着我的10个指头啊咧工作，我的双手正做基督来咧医治百世的手，正做医治百世的手。这位宣教师伊深深知影，伊也深深听上帝所授予伊的工作使命啊，甲文书，可以当荣光上帝伫个地方。就咱感觉有毋是干那即个宣教师啦，我就伫咱过去到现在，咱看到教界内底有真侪服侍上帝啦，足侪见证咱的，但是望咱每一项拢会当食出来。就是尽本论，咱一个人的生命中间，伊经历过无相像的角色，每一个人，伊可能经历过做主女，做人的囝儿、查某囝，做人的翁婿，做人的太太，做人的爸母，做学生，做老师，做会友，做什么，真侪角色。但是重要的是啥物？你到尽你的角色的本分，尽力来做 ，do your best。有安尼尽你的本分，尽你的力量安尼来做啊！我所以讲伊一个故事，就是讲第2次世界大战，即诺曼底登陆这个军统帅奥马布莱德里的迄个故事，迄个故事。伫这个故事的中间。这个当时的这个诺曼底登陆这个统帅，伊伫1944年，伊常常伫暗示哦，这个互迄个外面的迄个军队，迄个前进的迄个咧战争迄个军队啊，刷来刷去，定互迄个声咧吵起，但是伊毋知到底是对敌，还是伊家己的军队，还是对敌的军队，伊拢毋知影。有人就甲问啦，讲当你用吵起的时阵，你想要做啥物？伊讲我就搁困啦。伊搁讲如果我所计划这个战略若成功，迄个外面的军队啦，一定是我的。如果我这个战略若是失败，我知影家己是已经尽上大的努力，我也袂当搁做项的什么款的代志。当然是问，伫咱人生的中间，对着咱所担任的工作，伫咱人生的中间，对着咱所担任的工作，甲角色，咱只是尽本分来做。要安怎，后来要安怎，成败要安怎，就互主去安排。但是有当时咱就爱去思考，伫咱教会咧服侍嘛是共款感受。我所来讲，你只要尽你的本分。问题就是讲，你有尽你的本分啊？你有真正好啊扮演你这个，伫人生的中间有尽你的本分，好啊扮演你的角色啊无？当你有这个角色的时候，你有好啊去甲扮演，这重要紧，这重要紧。美国有一个内容，美国有一个清亮一个迄个博圣古，咱讲博圣古迄个拳击王，清亮一个这个捷克一个波。伊是本来伊早是替人切皮，生活真爽用，佫无受到好的这个教育，但是伊只安啦，安尼练习迄个博士，伊生活佫真积极，所以是一个信上帝啦。后来伊得到迄个拳王的一个头衔，
啊，每一届伊去比赛时，伊拢祈祷啊。啊，有人真好奇就甲问讲：啊，你到底你是安怎祈祷？你是毋是讲啊？祈祷上帝帮助你安尼，互你安那去击倒对方，还是讲你得到胜利安尼？伊甲我回答讲：毋是，我毋是安尼祈祷。伊讲我祈祷对方人受伤，甚至佫祈求上帝，互我会当拍一场真水、真水的比赛，漂漂亮亮的比赛。跟体会，咱的人生本来就是安尼。咱的人生毋是在你要去安那去击倒对方，敢是？咱的人生毋是在你要去甲对方安那甲拍倒、甲击倒，来得到胜利。咱的人生就是讲，互咱家己的生命，啊啦，但是互咱家己的生命，因为咱尽了家己的本论来啊啦，互你有一个真水一个人生，安尼敢是？这是姊妹，人生咱好像就互人安排一档，咱每一样的跑道的顶面，咱要安怎努力，就是咱家己的，咱爱努力就伫咱家己的迄个跑道的顶面，安怎去走，一直到终点。啊，这种要紧，咱每一样有当时啊，哦，咱袂记，咱有当咱伫个生活中，咱袂记哩，咱人生到底要安怎跑，啊，就干那一直咧跑，一直咧跑。但是你爱去冷静来，你想一下，我的人生要安怎走？啊，需要搁去冷静去想一下。伊出名即个南丁格尔哦，Nightingale 吼，Nightingale 吼，应该是南丁格尔这个故事啦吼。咱遮即个，伊是世界上伟大的一个第三个天才，红十字会就是对伊开始。啊，伫伊厝里，因厝里无偌远的所在，伊带着一个真爽香的一个阿嬷，啊，搁一个玛莎，吼，一个玛莎，迄个孙女吼，啊，即个阿嬷甲即个孙女，啊，阿嬷破病，拢定倒伫眠床顶。啊，互迄个玛莎来甲照顾，伊个孙女甲照顾。后来即个有一天，即个南丁格尔伊知影即个代志，伊就带着药品，啊，逐工去看。但是讲发现讲，伫伊个即个庄个内底，有真济啊啦，破病病痛艰苦，受即个病痛来折磨啦，伊个内心感觉足艰苦。啊，当时伊是一个少女，后来伫伊个日记中间，伊遐咧写，讲仁慈的上帝，讲主爱上帝，请你指示我，甲我讲，哦，甲我讲，要安怎去帮助，哦，伊日记遐咧写，有无书款，甲我讲，哦，要安怎去帮助，即个遐尼济病痛艰苦的。伊讲啊，我愿意就着服侍玛莎的阿嬷共款，去帮助遐个爽香的人。伊讲我虽然个人的力量有限，但是啊啦，我要尽力来做，要尽力来做。这是机会。咱知影后来伊的一生，献身伫看护病人的工作。后来啊，建立了迄个，互迄个看护的一个模范啦，吼，一个模范。所以你若逐届迄个医护人员咧，拢会去讲到即个南丁格尔，哦，即个故，我会记我细汉，伫即个学校嘛，听到伊的故事，啊，讲起即个故事，而且互咱印象足深的。所以后来啊，树立了迄个医护人员，哦，上界好的一个典范。哦，会使讲应了上帝，啊，伫迄个全人类，爱向你即位上帝，哦，赐予咱一生，咱敢有欢喜来接啦？去做伊牧师搁一摆提示咱，上帝赐予咱即个一生，咱敢有欢喜接来？
而且尽咱一切的分论，无论咱伫工作、职业，还是书面的顶面，咱敢有安尼欢喜来接待我？所以，我所爱提起咱，当咱伫什么时阵，伫什么代志的顶面啊，你介意，你足欢喜，啊是讲去真难的时阵。我来甲你讲，你会去真正去体验到，体验到被安排伫迄个真水、迄个美水搁set的内底。这就是无所谓甲你定咧甲你讲，咱做上帝工毋通袂记，你迄个观念态度爱改变。无所谓我感觉足好，无所谓甲你讲，靠上帝。你甲你提醒，你爱靠上帝。当你伫什么款的代志顶面，你足喜欢、足欢喜、较真难的时阵，你会去真正去体验到啊！原来上帝对我这么好，安排我伫这么水的所在，望袂见咱的生命要发出迄个美丽的光辉。这个光辉就要照着咱的生命，不但照着咱的家己的生命，也要照着别人，也搁较会当啊应了咱的主。咱当心出来记得。因为上帝感谢你的问题甲听，主，我要伫我的人生的中间，尽我的本分来应了主。我被安排伫万民教会，这个小小的教会中间，所以主，我无看见我的本事，就俾你帮助我学习，我来学习这个，我是当对家己本身做起，安怎徛在这个。真正来服侍伊，有一念你就利用，因更上帝利用。我哋感谢祈祷，拢上到最后顺从的来求，阿门。